大家好，我是扫地僧。很多人觉得时间就是金钱，这样的句子是废话。但其实，如果你跟我一样是一名趋势投资者，或者是一名创业者，你就会觉得这句话可以为你带来很多的效益。比如说，最近我因为自己的公司要发展其他的业务，那就没有时间去看盘。那这也是趋势投资的一个缺点，像自雇人士一样，人在钱在，不能躺着收钱。但我就喜欢操盘的快感。那在6月到8月的这段时间，其实我也有交易过一只股票，虽然利润不是很高，但这次的操作可以说是教科书级别的，就是风险非常的低，然后回报非常的不错。这只股票就是微软公司。很多人都去留意其他的板块了，为什么你还操作微软公司呢？其实我是无意看到的。我在5、6月的时候，当时大盘跌得非常厉害，我就忍不住去看。大家看这图，就是美国道琼斯指数的走势图。在6月18号的时候，指数已经跌破之前的支撑位了，而且在前2天的时候，已经跌破了紫色这条50天线了。这代表了什么？这代表了是一个危险的警号。至于为什么，大家可以观看我之前的影片。那我就去思考要不要用期权看跌，这样越跌我的利润就会越高。正当我要考虑要不要反向做空的时候，我看到了另一面的纳斯达克指数在建立了一个平台，有机会准备要破顶啊。那我就果断放弃做空，转头就直接去看美国的科技股了。我用了5分钟看了2只股票，一只是苹果公司，另一只就是微软公司。这2只股票都出现了一个非常著名的形态，叫做杯柄形态 Club with Handle。 当我用了1分钟就决定只买入微软公司，为什么呢？还有什么是杯柄形态呢？我敢保证，如果大家能把今天这部影片听懂，大家以后只要看到这个形态，然后像我一样评估好风险，设置好离场的止损，那这样的交易是不怕做的啊。熟悉了以后，你也可以像我一样1分钟就决定要不要买进了。但开始之前，我还是强调一下，这个频道是专门培养企业家、投资家、有钱人的。如果你不想错过以上的资讯，你可以考虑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如果你认同我说的这些，你觉得自己跟我的价值观很相似，你也可以为我点赞和分享出去。好了，话不多说，我们直接上干货吧。那我们直接看这图。大家能看到一个咖啡杯连着一个把柄吗？用一下你们的想象力。我自己以前学的时候是看不到的，但后来你越看越多的时候，你就会马上知道，这个就是典型的杯柄形态。我帮大家理解啊，大家看，这个是股价图来的。之前的股价明明涨得好好的，但到达了 A 点的时候，突然就排山倒海了。这代表了什么？这代表了大户，也就是机构投资者，他们会在 A 点的时候获利，卖出他们的持股，因为他们早就在低位的时候买入了。至于什么是低位，你不要问我，只有大户才知道，因为是他们决定的。那当这些大户大量的出货，卖出他们的股票，那股价就会迅速的下跌。所谓的割韭菜，割的就是那些在 A 点买入的人，就是当他们看见股票大涨，然后心里就哇一声，然后就直接把钱投进去，以为自己是跟着大涨的趋势。那如果你在 A 点买入，你就被套牢了。这个时候你就会非常的焦虑，你脑子里思考的是，这只垃圾股票股价什么时候才可以回到最初的起点呢？回家了我就要把它给卖了。所以这个 A 点大家就要留意了，是一个很明显的压力位。然后当股价跌到了一定的位置，大户又会重新的买货，股价就会停止下跌了。在这图我们可以看见 B 点是一个底部，股价多次跌到 B 点就会反弹，这代表了机构投资者要捞底了。那我们是不是要在 B 点买入呢？很多人都是，所以很多人就会成为第2种韭菜了。这些学过点股票的人，他们都会去捞底，但你知道吗？大户最讨厌的就是你们去捞底，因为他们不想有太多的货在你们这些散户的手上。很简单的道理，因为货在你们的手上，那我们就不能操控这只股票的升跌了。所以基本上，如果你在 B 点这个位置买入股票的话，你就会有很大的机会去经历一段很长时间的洗盘。洗盘的意思就可能是大户会轻轻的推动股价涨一点，然后吸引你去买，
当你买了以后，就把股价推下去，又或者长时间不操作这只股票，可能1年的时间，你在 B 点买了这只股票，你也没有利润，然后你等不及，就会以更低的价卖出。那这些就会证明你在 B 点，就是这个背底处买入，你都有很大的可能成为输家。我们操作股票要知道一个永恒的道理，你永远赢不了大户，因为大户的实力是你永远不能想象的。很多的散户以为 B 点是底部，然后就坚决不卖，坚决不把货交出来，那 OK 啊。我告诉你，如果大户觉得不能操作这只股票，那他们就宁愿不操作了，他们宁愿大量卖出手上的持货。那你以为这个是底部的 B 点，明天就有可能变成像 A 点一样的高位了，大家懂我的意思了吧？好，那当大户洗完盘以后，就是他们觉得自己的筹码已经占据了市场很多的持货了，他们就会把股票推上去，到达跟之前 A 点一样的高度，就是现在我们看到 C 点的位置。那大家就会问我，要在这个位置买入吗？答案是 no， 因为大户还要吸取筹码。刚才不是说了吗？ A 点买入的韭菜，他们回家乡了，然后他们就会把持仓放出去，求一个不亏就好了。那通常 C 点可能会比 A 点高一点点，或者是一样高的，就吸引之前那些韭菜把筹码交出来嘛。那当这些筹码大量交出来的时候，股价就会跌到低点了。那我们要在低点买入吗？答案也是 no， 因为你不知道这个低点后续的发展如何。你在实战的时候，股价是在波动的。今天你以为只会跌到这个低点的位置，那现实往往会跌到 B 点的位置，就是你猜不透的。但你就可以算一下，如果这个低点真的是这次的底部，那 D 点和 C 点之间的差距是多少？如果是在 8% 以内，你就可以设置一个买单的指令了。当股价第3次突破新高的时候，就是当股价突破 A 点和 C 点的位置，我们就买入这只股票。当买入这只股票以后，如果跌破了 D 点，我们就卖出股票。这里听不懂的，等一下我再举例说明。你先记着，当我们设置好这个指令以后，当股价突破了这个高位，就是在1点的时候，我们就会自动的买入这只股票。那这个1点就是最低风险，而且最快赚到获利的买入点，因为1点的上升动力是最大的，因为之前被割的筹码都交到大户的手上了，市场已经没有货了，已经没有筹码的供应了，这代表了市场上是供不应求的，只要大户不卖货，我们就要给更高的价去买这只股票，而这个时候轻轻的买盘已经可以推动股价大涨了。那大户也知道这个道理啊，所以他们也会在这个1点买货，让股价飞得更高啊。那这个会上涨的趋势不就出现了吗？识时务者为俊杰，这些跟着捡钱的机会，你要不要去捡呢？做人必须要顺势而为，这个也是我做生意的原则。为什么我会一直操作微软这只股票？如果用认知层面去理解，因为我知道只要比尔盖茨在，这家公司肯定会发展得越来越好，因为比尔盖茨是一个能看到势的人。当年的比尔盖茨，他看见了一个势，一个未来，这个未来就是每个家庭的桌上都有一台电脑。我在1年前发现了一件事，就是每个人都可以在街上拿着手机去看 YouTube 的影片。那我在1年前就看到了一个未来，就是很多想要白手起家的人将会通过 YouTube 这个平台学到创业和投资，并且他们会成功的做到。因为移动互联网的时代其实就是一个自媒体的时代，将来不但不会被人工智能所取代，而且因为成本极低，利润极高，如果懂得一个系统，创业成功率更会非常的高。这方面如果大家想要了解更多的话，可以在影片描述栏上的连接报名参加我花了很长时间预备的免费培训。而如果大家想要更深入的了解我这个系统，你一定要走进我们的创业商学院，我会永久的带着大家创业，我会直接告诉大家做什么，怎么做，我会完完全全的手把手的带着你去建立你的事业。你只要愿意跟着我死磕3个月，你的收入会很快的看到提升。而且我们还有一个独立的老板群组，就是已经精准的筛选出真正的创业者老板圈子，你将会得到很多无形的资产、无形的资源，还有合作的机会。那有兴趣的可以透过我们现在早期的优惠加入，永久更新的，那之后涨回原价就跟你没关系了。
好，那现在我们实际的去看一下我是怎么操作微软公司的。我们看这图，大家能看到咖啡杯在哪儿吗？给点想象力啊，其实就在这里。当前面的股价涨到$261左右的时候，就掉头下跌了。那这个$261就是 A 点的位置，那后来就跌到了238左右的位置，就是刚才说的 B 点的位置。那记着不要在这里买入股票。大家也看见了，这里有一个洗盘的情况，就是你以为这里是底部，它给你涨上去又跌回来，涨上去又跌回来，直到我在6月18号的时候，当我观察到微软前几天到达了之前 A 点的位置，就是这里，这里我们理解为 C 点，然后又在16号这几天跌回去了，在16号这天跌到了最低价是$254左右，这个就可以理解为刚才的低点。那我们刚才听不懂的兄弟姐妹们，这里就要留意了。我在18号当天的操作是这样的，我算了一下$261与$254的差距有多少，就是 C 点和 D 点的差距大概是 2.6% 左右。好，这个 2.6% 的差距就是我们可能会承担的风险，那我就会下买单的指令，只要股价冲破$261，我就会买入股票，就是在1点的时候我会买入股票，同时第1点我就会设置成一个止损点，只要股价不跌破第1点，我就不会卖出股票。那结果股价就在18号的当天冲破了$261，我就自动的买入了，而且是伴随着很大的成交量，这是非常重要的。大家等一下可以回顾我之前的影片，但很不幸的是，股价在收盘的时候跌回来了，收盘价是$259左右，那当天我就套牢了。那这有关系吗？这没关系的，因为它没有触碰到我的止损点，就是它没有跌到低的位置。就算它真的跌破低点，那我也 OK 啊，也就是 2.6% 的亏损嘛。大家看见了吗？我们真正的趋势投资者其实不是在赌博，我们比任何人都清楚什么时候要离场，因为我们早就把风险算好了，就 2.6% 而已嘛。那我买入之后，第2天开始就重新涨回去了，就一直涨，从来就没有触碰到我的止损位。那大家看这图，我在8月20号这天卖出了全部的仓位，为什么呢？因为这天突然跳空的上涨，我最怕的就是股票跳空上涨了，因为在上涨的过程中，突然很不理智的，所有人都在不问价的抢货。你以为行情很好吗？实际上这是一个大户要出货的假象啊！所有人记着，就算你今天听完了以后你什么都听不懂，但你也要记着，千万不能在跳空的时候买货啊，这是极其危险的做法。而有货的人也要考虑在跳空卖出一半甚至更多的持货啊。其实大家多操作股票就会有一个感觉，当一只股票涨得很稳，突然暴涨，这些都是不健康的涨势。通常我有货我都会卖掉，那为什么我要在这天卖出全部而不是一半呢？大家有没有看到黄色这2条线是一个上升的通道，那上面的这条黄色的线就是这个上升通道的顶部，股价通常来到这里就会掉头了。那相反，当股价跌到了下面那条线就会反弹了。至于怎么画，大家有兴趣一定要留言告诉我，因为要花很长的时间去解释，我会看大家的反应决定要不要之后特意拍一部影片。但这里大家可以这样理解，因为跳空再加上股价已经到达了上升通道的顶部，所以我就决定卖出全部的仓位了。那在这笔交易，我2个月左右的时间，稳稳的赚到 14% 的利润，虽然不多，但这个利润我是用 2.6% 的风险去交换的，也就是我用1块去换6块，亏的话我亏1块，赚的话我赚6块。那你还觉得少的话，我们夸张一点，亏的话我亏100万，赚的话我赚600万，而且是很大机会赚这600万哦，因为我们看到了咖啡杯嘛，大家听懂了吗？我想说的是，关于投资的知识是需要长期的培养出来的。我自己有很多的投资师傅，但很多都是与我素未谋面的，因为他们都是我在书本里面认识的。就比如说我等一下会说的 Stan Weinstein， 他可以说是把我们趋势投资这门派发扬光大的，就是很多人早就已经把他们毕生的精华写在书里面了，然后只要你去看，你就会跟别人不一样，你就会懂得比别人多。
那很多人就会说读书很闷，也抓不住重点。那 OK 啊，这个就是我为大家创办了财富自由品书会的原因。我中间邀请了专业的主播，每周2天用音频的方式为大家解说100本帮助你财富自由的好书。我本人也会不定期的录制一些课程，帮助大家提高思维。这些也是我个人的经验总结，你到外面也听不到。另外，你还可以加入我们的 Facebook 富人群组，里面现在有3000多个志同道合的兄弟姐妹和我们一起进步，一起学习。我还会带着大家去做一个零成本的创业项目，就是有几个兄弟副业去做，也赚到了比上班还要多的薪水，这里就不解释了。有兴趣的可以在我们下次涨价之前，在影片描述上的连接加入吧。那为什么我要选微软公司而不是苹果公司呢？我们看这图，同样在18号的当天，我们可以看见苹果公司好像也出现了一个 cup with handle 的形态，但是这个手柄只到了这个杯子的一半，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看这里发展了一个小小的平台，这是一个手柄，但这个手柄还没有到 C 点的位置，就是还没有到之前 A 点的高位。那如果突破了这个平台可以买吗？当然是可以的，我们可以偷步去买，但就没有那么肯定会涨上去，因为上面 A 点的位置还有一个压力位嘛，所以成功涨上去的几率会低一点，看你的经验判断和敢不敢买。所以当你看到有杯柄的时候，其实还是可以买入的。你看这图就涨上去了，但是我还是用了1分钟就选择购买微软公司。第一是因为我看见苹果公司在 A 点的上面还有一个压力位，就是还有一个顶部，这代表了什么？这代表了对上的那个顶部也有些韭菜等着解套。那如果我做这单交易，我算过了，最多也只能赚10%左右的利润，虽然也很不错，但相对之下，微软公司是破顶的。简单来说就是没有顶部的，没有上限的，是没有天花板的，买盘是完全没有抵抗的，这是其一。其二就是苹果公司在18号这天还没有突破嘛，而微软公司就在当天突破了。那我不知道苹果公司之后会不会突破嘛，那我当然会选择微软公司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比较优势？这是一个经济学的名词，毫不夸张的讲，这个简单的理论改变了我的命运，对我的影响非常的大。因为不管你是想要创业，或者像我今天说的去投资，去选择股票，当我们懂得应用比较优势这个原理，我们将会瞬间的得到思考的途径。这个原理非常的简单，大道至简。我长这么大能赚到钱，都只靠这些简单的经济学理论。今天我就要告诉大家，我最近是如何利用比较优势这个经济学理论，在股票市场上投资获利的。那何谓比较优势呢？先简单的看看经济学课本是怎么举例的。很简单，比如 A 国生产衣服需要3单位的成本， B 国生产衣服需要5单位的成本，那谁的成本比较低呢？ A 国嘛，我花的成本比你低，那我和你比较生产衣服，当然是我比较有优势啊。那之后每个国家都生产自己成本比较低的东西，然后透过交易达到了 win-win， 这里我就不多说了。我想让大家关注的是，我们做每一件事，我们要先去思考我们要放弃什么。大家如果搞懂这个，你在做任何的决策都不会有什么选择困难症了。很多人理解的成本都是金钱的成本，其实不然，时间、人力、物力，我们的情绪，我们的一切的资源都是我们的成本。比如说今天你去吃饭，你喜欢吃猪扒，当你知道吃一个猪扒你要多花几个小时的时间去运动，那你就要去考虑，到底是要放弃多几个小时的时间呢，还是要满足自己的口腹之欲呢？你认为这两者在你心中的排名，哪个价值比较高？就我来说，时间是最重要的，那我就肯定不会选择放弃时间，所以我就不会吃猪排了，我默默吃鸡胸就好了。那我们投资也是一样的，很多人都会觉得选中一只基本面非常好的股票，然后长期持有就好了。那在这句话里面，我就看到了2样对于我来说价值非常高的东西是需要我去放弃的。第一是获利的确定性，我先不说能不能选中所谓基本面好的股票，因为市场上每个人对基本面的理解都不同，就是你觉得好的公司别人看不上，那就没有人买，股价也不会涨。那就算你选中了大家一致认为的好股票，但大盘要跌，就不允许你的股票涨。第二是时间成本，这个是我今天最着重要说的。
大家听懂了，你的投资效率马上提升，就是你花5年的时间，然后不知道能不能赚到1倍的利润，然后我花1年的时间，透过趋势投资不同的股票，不断的换码，每单交易锁定10几、20的利润，然后1年稳定赚到1倍的利润，那我就会觉得长期投资让我放弃的价值就很大了。因为一只股票你要赚到1倍是非常困难的，短期的波幅这么大，这么多人因为短期的波幅去跳楼，你能不能保证自己不是其中一个？当你的本金蒸发了50%的时候，你还有信念吗？当你短期交易透过一些技巧的判断，比如说我今天教大家这些，那你几个月随便赚了10%几的利润也是很简单的。我想表达的是，我最讨厌的是别人说要改自己的缺点，这种人就是典型的笨蛋，永远不能成功。我们做人就是要放大自己的优点，只做我们有比较优势的事，做人如此，投资如此。那这些详细的我会在创业商学院帮大家找到自己的比较优势啊。那在18号的当天，我们购买哪只股票的成本比较低呢？就是我们要放弃的东西比较少呢？那当然是微软公司呢。Stan Weinstein 就是我其中一位投资的启蒙老师，他曾经说过，我们想做的就是挖掘最佳的股票，把次佳者留给别人。大家看到了吗？牛人都是这样的。这位老师还提醒我，就是我没有必要非下赌注不可，你没有必要买进所有处于第2阶段的股票，我只需挑出杰出者即可。那什么是第2阶段的股票？你等一下也可以去看一下我之前的影片。这里我想多提醒大家一些事情。第一，我们需要大盘是多头的，像纳斯达克指数是保持上升趋势的，所以我才敢玩科技股。我们要在这类板块里面挑选走势突破，而且进入了第2阶段的股票。最重要的是上面没有顶部，就是说有最小的上档压力。最后，成交量必须要确认是否有配额放大。好了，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只要你们在我今天说的内容里面找到1-2句话是有用的，能够帮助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我就心满意足了。那么如果你不想错过任何关于成为富人、企业家、投资家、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信息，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然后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我真心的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的兄弟姐妹们早日达到财富自由。好了，我们下个礼拜不见不散，拜。